那你一个人哦，那我先骑摩托车来抓你哦。嗯，你来抓我。我来抓你，你要跑去哪里呀？嗯，你要跑去哪里呀？你跑太远了，你跑太远了，你要去那里玩平衡那个？要去玩那个吗？不是，我要回家。哇！哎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是谁种的啊？阿伯在种什么？在种苹果。爸爸不先采这，不先把这个先拔掉。种吧，我看。那个是阿伯在种什么植物？我也不知道。不知道哦。那你会骑这个吗？去做那个姐姐吧。哦。骑这个摩托。这个是恐龙吗？好，凯凯去抓他，抓到他了。我坐这一台呀、坐这一台这样。